一张画的意境啊，大概就像是它的气氛。这个意境有的会让我们觉得很沉静，有的会让我们觉得很轻松，有的会让我们觉得很快乐，有的让我们觉得很悲伤。哦，不同的画面呈现出来的不同感受，这就是不同的意境哦。西方他在表现写实的意境的时候，希望能够跟外在他所描绘的对象比较等同的关系，会非常的精准，以像不像为非常重要的考量。那么可是在东方，比较希望自己是跟对象是融合而为一的，等于是吸收了对象的精致，把自己融在这其中，把自己化为它就是山跟水。那么所以呈现出来的写实的效果可能是不一样的。我们要谈意境的时候，它所呈现的效果很有可能是这些图像本身它自己就可以产生这样的效果，但同时有一部分是画家也会投射出这样自己的心情。假设画家把自己心情投射进去，那他意境就会跟画家的想法有一个更接近。我们假设举故宫很有名的一篇作品叫郭熙的早春图，它在呈现的是春天刚来雪初融的一个景象，整个它所呈现出来的氛围是一个早春的意境。雪融了水之后，水汽一下来，所以它那个水汽阴冷的感觉就让画面整个活起来。第二个就是云气，春天的云气是比较浓郁的，会让我们觉得好像比较柔软的。第三个就是烟岚，我们讲春天的烟岚是含笑的，我们觉得是非常的柔和舒服的。画面上呢，作者安排了一些人物在里面，他们可能在探访春天，也可能是要开始工作，也可能开始访友。那这样的人物介入让我们发现，中国山水画其实它有点出世的这种情境的描写，但是它又跟人物做的紧密结合，可能达到我们在看山水画里面所谓似可、可行、可居、可望、可游这样的一个状态，达到一种山水画跟人之间很紧密的一种关系。